春宵一刻值千金，今朝有酒今朝醉。今天我算是活出点女人的情趣来了。干杯，干杯。酒劲儿可真大呀，怎么觉得有点晕啊？我先睡会儿。想死你了，你就成全我一次好吗？哎，你别动，你再往前走我喊救命了。孟兰，你就别再假装正经了，累不累？哎，这别人能睡你，干嘛我就不能睡你？你放什么屁呀，冲入我们家顾仲华谁都别想，快滚。哎哎哎，你别嘴硬。哎，你要看了我的东西，哎，我怕你硬要留我了。你畜生啊，你想什么没事呢？我可正要喊人了。哎哎呀，别，不是我你别误会，别误会，我说的是这个东西。说的是这个东西。哎呀，这怎么拍的，这是一张比一张精彩呀。哦，听话就没事。